日本东京大学的科学家做了台能同时看到微米级的大结构，也能捕捉纳米级的小颗粒的光学显微镜，叫双向定量散射显微镜。动态范围比传统宽了14倍，就是能同时看清强信号和弱信号，范围更广了。而且不靠染色，不打扰细胞，它甚至展现出一种类似突破衍射极限的效果。不过原理完全不同，更厉害的是，它还能实时观察活细胞内部的动态活动，比如质地的缓慢漂移和纳米颗粒的快速抖动，就像在显微镜下看一部生命的纪录片。听起来像显微界的合体几夹，一招双打。以前不是要么看大形状，要么盯着小蛋白吗？没错，定量相位显微镜 QPM 复制看大家，靠前向散射的光，结构得大于100纳米才看得清。干涉散射显微镜 iSCAT 则盯着后向散射，能追踪单分子，但看不到整体，就像盯着蚂蚁看不到蚁窝。这两套方法本来互相看不上对方，现在被硬生生合到了一张图里。把正着的光、反着的光塞进同一针儿，这听起来像把画面搅成一锅光学奶昔。确实是，这就是研究团队最头疼的地方。他们既要把两种信号分开，又要降 no， 还不能互相污染。但他们搞定了，于是第一次能同时看到细胞结构运动，以及那些纳米颗粒的晃动轨迹，还顺便估算一个小颗粒的尺寸和折射率。折射率就是物质让光转弯的倔强程度。他们厉害的地方在于，用了一种叫离轴弦析的技术，像给光波贴了一个特殊标签。这样，向前散射 Fs 和后向散射 Bs 这两种信号虽然被同时捕获，但它们在图像里占有的位置、空间频率是分离的，就像两个频道同时播放，但可以被不同的天线接收，互不影响。等等，那观众肯定会问，这是不是突破了光学的极限？衍射极限不是卡在200纳米吗？好问题。其实它不是直接打破衍射极限，传统显微镜就像相机，分辨率有限，超过像素大小就模糊了。超分辨显微镜像是升级镜头，用特殊技巧把像素压缩，真能看清几十纳米。而这台新显微镜更像是听光的声音，它通过光的散射和相位来推算纳米颗粒的存在，就像在黑暗里听蚂蚁走路，而不是直接看见蚂蚁，所以它绕开了极限，用另一条路识别纳米世界。所以他们直接拿这神器看细胞临终时刻？对，他们记录了细胞死亡过程的整个动态，不需要染料，也不需要破坏环境。他们能以500帧每秒的速度连续采集影像，生成数千帧的天时序列，就像看一场完全未打扰的哪簇纪录片。未来是不是能盯更小的东西，比如外泌体、病毒那些超小家伙？团队已经计划这么干了，还想在不同样本里估折射率，研究细胞在死亡道路上的折腾行为，再用别的技术交叉验证。如果成功，生物医学的质检、药物研发，甚至深度细胞动力学都会被拉到一个全新分辨率。显微镜看了双向灯，世界也更透明了。我是于哥，科学探索不停步，点赞订阅支持我们，一起传播知识。